为了降低流浪猫狗的数量，彰化市公所今仔日办理流浪猫狗免费结扎的活动，并且甲动保团体来合作，将猫狗送去结扎了后，佮送返去原本的所在。彰化市长林世贤嘛呼吁民众，饲宠物了后，就莫弃养宠物。彰化市长林世贤表示，流浪狗是彰化市民真困扰的问题，佮加上收容所的地点一直无法度解决，因此市公所甲动保团体来合作。以结扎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。这个结扎的工作啊，虽然啊，不是有法度完全啊处理流浪狗的问题，但是起码会当让流浪狗的数量啊，得到一个适当的控制啊。所以咱希望啊，县政府明年会当编更加多医生啊，动保团体会当含工作继续努力，咱继续做这个啊结扎的工作。所以。TNVR 动物团体救援教官林玉慈嘛呼吁，民众在救受伤的流浪猫狗的时阵，一定要先注意家己的安全。一般民众如果遇到有狗或猫受伤的，其实特别要注意，就是狗跟猫受伤的时候，它的攻击性还是在的。那特别它的警卫性非常强，你要去碰触它的时候，其实它或许会咬人。民众要去救猫狗的话，要先保护自己一下。那这个车祸的对车祸的特别注意。有脚骨断去的受伤的，你若手一去摸啊，它会它想要咬你，会咬。啊，所以说至于救援的部分，民众真的要特别小心一点。彰化县流浪动物收容新地点，一直因为民众的反对，无法度徙到较大的所在，地势问题一直来产生。相关单位应该积极来找找适合的地点，早日解决问题。新彰化新闻李炳宏彰化采访报道。